怎么了？回来了。好了，这都没人看了，不用演戏了。黄昏后陪着安静的海面。你怎么才来啊？哎呀，对不起，等久了吧？好了，咱们现在赶快去吧。就让这颗心别离开焦点。没事，没事，想把你装进我整个世界。轻一点。你说你要找谁来照顾我？我啊，就算断胳膊断了腿，也会好好的照顾我的小孩。不，我要你好好。这一刻我忘了所有语言，轻轻闭上眼，让我亲吻你鼻尖的弧线。我喜欢你吧？你想多了吧？历经的这就是爱，时间替我告白。如果爱情走过来是最美的期待，我们就说好不准。我这么神通广大，什么事情都能成啊。是吧，别担心了。那一片在人潮淹没的街，走了。你看，这日子我不是好好的吗？担心什么啊？若再见是为更好的遇见，地球转一圈，我会在危险等你回原点。又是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，眼神、语气，分明就是他。iQIYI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。